这个等一下后门要弄起来是不是？为什么不用？用这2侧而已。它是这边草，它是这个毛，它干，我一直觉得后门。你是过那个对，乖上面会有扣之类的。对，伸缩缝是从这里这样子粘到这样。粘门还是粘那个上面，粘这里面，所以要把这里擦一擦。就搞定了。对，你看先用。太赞了。好。没有啊，我们专业的。我那时候给人家贴，它是很快，把它清干净的啊。那个你说车没有印，你刚刚不是说只要贴左边？两边啊，两边就上面啊。那这个胶带是什么胶？许愿的驻华胶带。所以我在网拍搜我就搜。对，虾皮有，但是一卷也不便宜。驻华胶带啊。对啊。贴的会很明显吗？我觉得还好。因为门盖起来就看不到啦。我之前也有买过类似这样子胶带，然后那种是什么铁氟龙胶带，然后是有点金色的，然后就贴得很丑了。我后来我又把它拔掉，就一样它是透明的，就一样贴在这里啊。就是那很丑，弄异音的。像人家他是这样子，那你帮我压一下这一个地方，这个压在这个角，算一下长度。人家贴也是一段到底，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上次去贴，他是给我用拼接的。拼接。对啊，因为他那个省那个胶带啊，他可能有那个尾数啊，他就把它那个，但是我这是自己买的。一条到底。对啊，一条到底比较漂亮。本很重，不错。不惜成本。只是这样贴一台车可能4公尺哦。你这胶带很长哎。那他们要收多少钱？对啊，我往贴，然后1-2千块，1000多还是2000，有点忘记。哇，这么贵啊！那你等下可以帮我车也贴一下。可以啊。看我的车已经一堆声音了，我都不知道在哪边。可是你要知道你车在哪个地方，我都不知道。算了，我车已经很吵了，算了。天生这样子。没有他新车，我也是差不多开1万的时候开始有这个声音。车体变形，尽量开太快。它不是车体，会有声音的原因是因为这边的毛有点塌了，塌掉。对啊，它就是车身啊，原本有毛长一点是就比较没声音。对啊。然后他有些人会用那个滚的那个压比较紧。对，等一下。反正就是贴在门框内这边会压到的地方，接触的地方。哦。我觉得我要补一段，我用2段，因为我刚才弄太短，你应该不会介意吧？没关系啊。因为我这里我再粘一段，因为看不到啊。其实很不明显的。对啊，很不明显。铁氟龙胶带，然后是有点金色这样。为什么要贴铁氟？就是跟这个一样，驻华就对了。对啊。然后后来觉得有点丑。没有这个，它还是有那个的。要不然等下你这个比较好。等下你的车要不要拿来贴一下？蛮透明的，不用啊，我车已经很吵了，吵到已经我都不知道声音是从哪里发出来的。好，左右边粘好了。我已经买这个啦，可以来拍一下。我就等不及啦。等不及啊！这个车是我大学时的梦想。你那时候不是也买一台6代？那时候我的梦想是7代。我觉得我贴的可以去做生意。可以，我觉得可以赚。但是这边不是也有吗？这边不是都延伸到这下面？我现在看到哇，黄的真的。你说这里哦，但是主要它都是从上面这里发出来啊。声音这里对啊，从上面你应该是从上面听到吧？对啊，所以我就是填 A 到 C 组。然后那个安全带上面会有就是过伸缩缝，然后车在车也扭曲的时候，对啊。那应该是壳吧？应该是那个盖子吧？我觉得也有点像盖子的声音。应该我的是蛮多是这个，贴完就完全没声音。然后有那边也贴一下。那这个胶带很贵，你说很贵？我大家看虾皮啊，好像800多吧。但800多很长呢，800多可以贴超多台车的。这很长哎。我也是有一次去给人家洗车，然后可能洗得太干净，然后我跟你说我有回原厂的，原厂就是在这个胶条上油吧，上超油的、超黏的油，就没声音，一下子又有声音了，完全没有用。
所以真的，所以胶带上不能上油。胶带上没有胶条，在这原本胶原厂在这里面上，对，哦，细油，我不是有贴，我有买一个那个，然后那没什么用，我觉得不行啊。这个是医疗用，还是要用这个胶带啊。对啊，不错啊。太高级了，太高级了。好像 B&W 蛮多人译音也会用这个弄。B&W 译音是一定要有。我已经多到不知道从哪边发出来。哎呀！现在门还会滴叫吗？刚好这边路不太平。然后贴完之后，我感觉差很多，完全没声音。我觉得2000块蛮值得的。对，2000块蛮值得的。对不对？哦，真的没声音的。对啊，没声音。它会有滴的声音。是哦。这边车破蛮还大。对啊，蛮还大很难。到那边超一半的，我那边看他们在撞，不要撞到。差点多刮几条。我这边哪里可以停？